英王陛下政府盼望日本政府重新考虑自己的行动，否则我国也不得不重新考虑采取任何直接的和积极的措施，以保证在华的英国人的利益。您看这报纸上写的清清楚楚的。三天之内，你交不出凶手，我就要把你交给日本人。Yes, sir. Go. 上峰有没有来电？没有，最近消息突然像断了一样，已经连续好几天没有得到过回复了。继续发报，直到回复为止。是。喂，是我。眼看三天时间就要到了，日本鬼子又加派了一些军队，驻扎在英租界的周边。如果他们一旦攻击英租界，那我们的基地就都要被毁掉了。我根本不可能交出凶手，这件事明摆就是大野洋子一手策划的，他就是凶手。还有一个办法。说。如果有人出来自首，日本鬼子就没有攻进来的理由。我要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我告诉你，我们不能再做这样无谓的牺牲了，这种牺牲根本不可能阻止日本人占领英租界。好吧，听我的，随时准备放弃基地。所有人听着，做好随时撤离的准备。如果日本人进入英租界，立刻销毁这个基地。如果上峰有回复，立刻通知我。是。怎么是你？程京主死了，啊？是大野洋子干的。你确定是他干的吗？一定是他。程京主死在了英租界，这是日本人可以强占英租界最好的理由。我低估他了。可是英国方面就没有什么措施了吗？日本人这次是铁了心要强占英租界，现在又出这样的事情，我估计拦是拦不住了。我给你们每人准备了新的身份，如果有必要的话，马上撤到法租界去。那你的开天计划怎么办？暂停，等过了这阵风头，我再组织你们行动吧。那英租界的地下基地，如果日本人真的进来了，我这个探长都没法干了，一切都得重来。你们收拾收拾东西，随时准备撤离吧。生，在干嘛呀？四儿，这是我的辞呈。看来你还不知道。我知道，我知道我犯了不可原谅的错误。不是，那个上次中国市场的家伙已经自首了，被日本人带走。自首了？对。这倒霉蛋是谁呀？
这位一直埋伏在日本宪兵队，好像是一个中国人，他们叫他古翻译。古翻译，对。怎么了？好像不开心。哎，开心，开心。喂，喂，心，不用辞职了，好好干。鬼子这次真的要撤呀？当然如此。敌人，干什么？现在不是悲痛的时候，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！是。坐。上峰有没有来电？今天早上刚刚收到。回电。我们一定对江津地区的日寇采取行动。另外通知所有抗日抵抗成员，让他们傍晚之前到这儿集合。好。我不明白为什么要撤兵，英租界胡乱找个凶手，这纯粹是搪塞。以退为进，才是最高的战术。报告。进来。英租界自首的古姓疑犯，在押回监狱的路上服毒自杀。哎，韩烨干嘛去了？怎么还不来？韩烨，你总算回来，大家都在等你。黄少年在约定的时间已经快到了，准备出发吧。等等。我发现情况有些不大对。怎么了？我是从日租界过来的，经过宪兵队的时候，我发现里边停了不少军车。那些日本兵正在检查汽车车况，给车加机油。那又能说明什么？军队只有执行紧急任务的时候才会做这样的事情。你的意思，鬼子要有行动？你们不觉得日本人行动的时间和圣天来约定的密会时间太吻合了吗？快走！
这个通道直通到他们地下室，丢催泪瓦斯。嗨，都清楚了？清楚了。到时候我们还是以小队为单位，互相配合，共同行动。只要能抓住小泽一郎，我们就有筹码的要挟日本人。 干掉这些鬼子，进去增援。 我们来晚了，不怪你们，日本人是有备而来的，我们不能恋战。带上伤员，跟我走。走，这边。
放心，我们大家暂时停止活动，不会有事的。这些都是我们在英租界抓到的抗日分子，在此我奉劝各位最好安分守己的生活，否则下场将会和他们一样。哎，这实在太过分了，这是午饭肉身的，你们真是像掀起一场两个国家之间的战争。这些抵抗分子都是在英租界抓的，而且他们的头正是英租界巡捕房的大探长，您的爱将盛天来。盛天来？这不可能吧，他在我的手下工作过好多年，那你现在怎么样？我们将会对整个英租界进行大面积的密集搜查，逮捕所有隐藏在英租界的抗日分子。请你转告工部局董事会，在英租界当局认识中日关系的新形势，在与日本互相协力共同建设东亚新秩序之前，我们绝不罢休。你敢？你要干什么？我们中国人死也要死的体面，我要把他们安葬，他们都是中国的英雄。走走走，我们一起来。大爷特使，你还不清楚吗？中国人是杀不完的。抗日小队的地址。怎么样？那天成功从地道逃走的都已经安顿好了。他们抓了不少抗日分子，把这些尸体放在广场示众，据说尸体不少。都怪我，都怪我！现在不是自责的时候，只是我很奇怪，那个大洋子怎么会这么精确知道你们开会的时间还有地点呢？对呀，坏了，这儿不能待了。为什么？你给我好好守着。基地被捣毁，所有的资料都有可能泄露，这儿不安全了，快走。你们好，我快走，快走。
我子弹不多了，怎么办？想办法撑出去。 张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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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我。 你们俩折腾了，张叔，希望你们以后好好啊，以后我再也不能带你们走了，靠你们自己吧，张叔，希望你能看到一个。 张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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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张叔。
江叔，我不是一个称职的队长，我对不起你和张川。张叔，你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为你报仇的，一定会杀光所有的日本鬼子。当你们第一次踏上战场，第一次接下对抗日本鬼子的任务，你们的心里就应该清楚，你们每一个人的生命随时都会面临死亡的威胁。前行的路上充满了黑暗、鲜血和危险，而这条路就是由无数的革命先烈用他们的鲜血铺成的。也许日后你们还会经历更多身边战友的牺牲，甚至是你们自己的牺牲，但是你们要记住，每一个牺牲都弥足珍贵，每一滴鲜血都充满了希望，都是为了建立新的中国。日本鬼子不仅侵略我们的国土，更践踏五国五民的尊严，他们想用残忍的杀戮和残酷的死亡让我们屈服，可是我们要振作，要奋起，要满怀信念，要迎向光明。张叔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继续走下去，直到迎来最后的希望。来来来，今天就让我为你这个功勋者来倒茶。不敢，杨子何德何能，能得将军如此厚爱？再说，所有的胜利都亏了将军指挥有方。啊，坐坐坐坐坐坐。杨子啊，你认为我奖励你，只是因为你杀死了几个抗日分子吗？哦，是因为你帮助我们打开了英租界的防线，这才是你最大的贡献。恕杨子愚钝，杨子不明白。很快你就都明白了。你是不是搞不懂你们秘密的会议的准确时间和地点，为什么会被大野洋子知道？是为什么呢？我们的电台一直对鬼子密电进行监听，你的顶头上司彭处长已经叛变投敌了，我们怀疑这跟这件事情有直接的关系。Thank you.
七七事变以来，江津市抗日形势日益严峻，地下党组织遭到了空前的破坏。我们急需发展新党员，增加党内有生力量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考察，我郑重向组织推荐胡一凡、娜塔莎、韩叶、端景荣和叶小七加入中国共产党。这五个人是我领导的民间抗日小分队的成员，他们在多次抗日行动中出生入死，战斗英勇。他们虽然都是青年人，但是团结勇敢，战斗力强，战果丰富，是一支日渐成熟的抗日力量。尽管他们不都是来自工人阶级，却思想进步，以我中华之解放为己任。在这几年的相处中，我和他们是战友，更是亲人。我建议吸收他们入党，请党组织批准我在适当的时候向他们表明我的党员身份，并引导他们向党靠拢。江津市党小组组长张望北。出卖了！你去跟死去的兄弟们问问，他跟你们商不商量？你别冲动，这也不能全怪我呀，也不是我一个人收了钱，局长也收了一万。你想想，要不然我怎么能保住？无耻！你还记不记得你是个军人？军人，军人算什么呀？啊，连党国都不是曾经的党国了。你好久没回总部了吧？你知道吗？随着战局的紧张，国的内部已经成了一团乱麻了，人人自危，几个局长的内斗害死了上百名特工，结果怎么样？却让我来做替死鬼，我不跑我就得死啊！我也不想背叛党，这都是他们逼的我。那你就能跟日本人勾结，残害自己的同胞吗？日本人他愿意给我钱呢，还答应帮我出国避难，我没有理由拒绝。要是这人有时候得现实一点啊！放过我，这钱我给你一把，你有了这钱，你下半辈子都不愁了。没有灵魂，没有信仰，你还配当人吗？灵魂、信仰，小生，你不看看这是什么世道啊！信仰、灵魂，它能让你活命吗？这些话你跟死去的兄弟们说吧。这里是我爹新投资的一处产业，一直空闲着，从今天起可以当做我们新的联络点。这地理位置很偏僻，离闹区很远，不过还是要小心啊，本来空着的房子突然来了这么多的人，会引起别人注意的。周围邻居我已经调查过了，没有什么可疑的人物，如果有人问起你们，就说是我的朋友。嗯，我带大家熟悉一下环境。秦老师，这是张叔给您的。我们五个人想加入中国共产党，我们会尽快递交入党申请书，希望您帮我们转交给上级党组织。太好了。
老张信上写的也是我想的，我支持你们申请入党。谢谢秦老师。痛苦和哀伤。